然后他说后来一个贵人跟他讲这句话，他重新爬起来。所以后学在他讲那段话，后学就咀嚼这句，原来这句话可以救了一个人。所以他说这句话，那个人跟他讲，他说今天让你遇到一有他的原因在，也是告诉你必须学习成就你人生中更体恤你的所有保护。这句话他站起来，但是相对的，我们在成为众生，我们可以把这句话当作自己的一个思考逻辑。众生所有问题会让我们遇到，就代表我们值得去思考，因为让我们遇到就代表我们应该要协助他，不然为什么让我们听到了？就好比说我们听到是非，我们就要去想说我们不能介入，我们一旦介入我们就变是非人，是不是要提醒我们？所以这个叫做互相的，我们是众生的贵人，众生也是我们贵人，我们在